咳嗽糖浆真的有效吗？咳嗽几乎是日常生活中最常见的小毛病之一，无论是因为感冒、干燥季节，还是过敏引起的咳嗽，许多人习惯进药局，一瓶咳嗽糖浆下肚，就希望能快速缓解症状。然而，英国家庭医师 Asif Ahmed 在 TikTok 必为一句：这些咳嗽糖浆实际疗效根本没有科学证明能治愈咳嗽，震撼不少人的认知。他提到，英国的 NHS 也坦言，这些产品顶多只能让人少咳一些，但绝对不能被视为真正的止咳解方。换句话说，花了钱，却可能换来稍微少咳，却不真正恢复。在医学上，若只是轻微咳嗽并无严重症状，我们其实并不建议用官用药物控制。蜂蜜柠檬水的魔力，取而代之的是一杯温热的蜂蜜柠檬水。这个古老而简单的配方背后，其实是多项自然疗法研究支持的结果。蜂蜜本身具有天然抗菌与润喉效果，而柠檬富含维他命 C， 能帮助提升免疫力，改善喉咙不适。当热水与蜂蜜柠檬混合时，这三者共同发挥温度洁净舒缓链式效应。NHS 也建议可以尝试这个方法，尤其适用于1岁以上的成年人。值得注意的是，1岁以下婴儿不宜使用蜂蜜，以免风险。草本疗法与止痛药的角色，除了蜂蜜柠檬，一些天然草本也被研究认可，如天竺葵萃取物 Pelargonium extract， 在部分研究中显示可帮助缓解症状，但 NHS 强调不能给12岁以下儿童使用。此外，若咳嗽已伴随喉咙疼痛或全身不适，安全的止痛药如对乙酰氨基酚或 Ibuprofen 布洛芬，可用于短期缓解症状，而非直接针对咳嗽本身。这样的药物使用需在确定原因非细菌感染的一般感冒情况下谨慎使用。含可待因的风险与滥用，某些咳嗽糖浆含有可待因 codeine， 这种成分风味甜美却极易滥用，多次滥饮甚至出现死亡案例。在英国，相关含可待因的产品已经改为处方药，民众必须医师评估才可使用。此外，所谓的 Purple Drink 饮料是美国出现的滥用案例，含有可待因加上汽水，甚至加入软糖或冰块，制成高致瘾性的娱乐用途药物，造成大量少年上瘾与器官伤害。咳嗽何时要就医？最后，医师提醒，如果咳嗽伴随以下症状，必须尽快就医：胸痛、颈部肿痛、咳血、呼吸困难等。这种咳嗽绝非小毛病，可能是肺部感染、肺炎、结核或其他更严重的疾病所致。轻微咳嗽患者搭配休息、充分水分补充、蜂蜜柠檬与舒缓药物，即可望逐渐改善。但若症状持续加剧，切忌自行长期依赖 OTC 糖浆，请务必寻求医疗协助。如果你也认为今天的影片帮助你重新看待咳嗽用药方式，我很感谢你的支持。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这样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更多健康真相。留言告诉我，你最想用哪个天然方式舒缓咳嗽？我们下集见。